12年前的甜蜜爱巢，12年后被人征收，她与儿子无家可归，孤儿寡母委屈不堪，丈夫因病去世，亲人争执不休，他们又该何去何从？眼前这个心事重重的女人就是李慧。刚刚从国外赶过来的她对记者说，自己跟丈夫的婚房突然被征收了，征收款却不翼而飞，自始至终自己都毫不知情。那么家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李慧说，自己的丈夫王文斌早在12年前就身患白血病过世了，之后的十几年里，自己一直独自一人在国外工作，直到一周前她才知道自己和丈夫的婚房被征收了。那么婚房的征收款到底被谁拿走了？下来我就不知道，就是他不知道是他奶奶手上还是在他伯父手上，反正他只是跟我讲说这个钱反正我儿子的一份是有的，但是只是口头讲。现在拿了钱没有？一分钱都没看到。李慧告诉记者说，正是丈夫王文斌的亲大哥王文宇趁着自己不在家占有了公婆留给自己的婚房，还霸占了婚房的征收款。那么王文宇真的像李慧所说的这样是一个如此自私的人吗？他现在又在哪呢？为了了解事情的真相，李慧决定先找到大哥王文宇。通过打听，他找到了大嫂工作的地方。怎么的意思呢？没有，我们过来协商。毛都我协商，毛协商自己上班去。毛协商，我不要协商。你走啊，我去我老哥了啊。大嫂一见到李慧就显得气愤不已，她扬言说要跟李慧对簿公堂。李慧和大嫂之间为什么会闹得这么僵呢？难道真的是大嫂一家拿走了征收款吗？他的意思是说你们占了他的房子。那他不是房子卖走。李慧表示，大嫂一家不仅趁自己不在家占有了房子，还私吞了40万元的征收款。然而王家大嫂面对弟媳妇的指责却显得十分生气。王家大嫂再也抑制不住心中的怒火了，她表示李慧在丈夫死后就再嫁了，她并没有资格上门要钱，更何况李慧在王家婆婆还健在的时候就试图分割王家家产，这种行为更让大嫂感到恼火。那么事情的真相到底是怎样的呢？随后王家大嫂单独约谈了记者。奶奶房子这边，奶奶现在有84岁，奶奶还没死，等于是她的老本子死了，老本子死是我的买的，那里就有个儿子在这里，就是奶粉钱，那给我俩从头到尾我写个侄子阿仔有他的一份，但是要等奶奶死了以后才能分那钱，那奶奶没死现在不可能把那房子马上给学了。是那那个房子是她的婚房房皮，是说是爷爷奶奶分房啊，留给他的婚房，将来拿东西来干，有的拉低。王家大嫂说，他们最近确实获得了1:40万左右的征收款，但是房子的产权并不属于李慧夫妇，而是由王家公婆所有。如今公公去世了，但婆婆还健在，李慧上门要钱的行为让她觉得荒唐至极。李慧却十分委屈，她表示，公婆曾经亲口答应这套房子归自己和儿子王以伦所有，如今王家大哥却私自领了征收款。对于弟媳的说法，王家大嫂显得十分气愤，她开始指责起弟媳。咱们老板四十五买的，奶奶80几了，就要几十岁了吗？当鬼辈子啊，当鬼辈岁吗？爷爷死的时候，你也得弄个通知我吧。死的时候，人家告诉说我的哥告诉我马上赶回来。然后年年到时就得上，年上。你要人家我的房子来的，你当定了你给吗？你给白吗？是我血量在给嘞，你要挖清楚嘞。挖到我的肉，我把肉丢。我找什么钱吗？我只是你奶奶钱嘛。妈，你一分钟你奶奶当定了你给吗？我说生病，你晓得吗？你也没跟我讲那个办法。哪里老本子不好，就是哪里那个老辛苦，就是我的老本子招呼在医院里。奶奶80几了，一个月进了3支元，就是我那个阿仔跟我两个老板住在那里，医院的进去就是我的。王家大嫂坦言，弟弟王文斌和公公去世时的丧事都是由自己一手操办的，而自从弟弟王文斌去世以后，李慧从来没有照顾过公婆，现在她根本没有资格要钱。王家大嫂多次强调，被征收的房子是王家公婆的财产，并非李慧所有，弟媳这次上门的目的就是想要分割老人的财产。那么被征收的房屋产权到底是归谁所有的呢？究竟谁才是这笔征收款的继承人呢？事情的真相又是怎样的？李慧25岁那年经人介绍和丈夫王文斌相识，两人结婚之后很快就有了爱情的结晶，不过儿子王以伦出生后不到两年，丈夫王文斌却突发急性白血病去世了。丈夫去世时李慧还不到30岁，她自此失去了依靠。王家公婆出于对小孙子的疼爱，表示将在百年之后将房产留给儿媳和孙子，可如今婆婆还健在，房子的征收款却被大哥拿走了。李慧因此察觉到了事情的不对劲，
为了弄清楚事情的真相，李辉决定找到王家大哥王文宇交涉。当天下午，我们在王家大嫂工作的地方约见了王文宇。这个房子现在只有晾在这里，这里三十万给了俺俩，对不对？这是法律上的东西，都是不可更改东西，晾在这里，我就跟他讲，现在要卖房子，这个钱分好多钱呢？分一包，他现在硬要把钱，再要把钱拿走。你说了分钱是吧？当然了。讲的这个事情，肯定讲的。没有，他的意思就是说，他那个房是他的婚房，相当于他怎么算？他老公死了之后，这个房子就相当于你们拿了。这个房本来就是我们家的。这个房子的名字到底是谁的？这个房是我爸爸的。啊，你爸爸的啊？对，我爸爸的房。刚刚跟我说，你公公死之前说了，这个房子要给你儿子。这个安全厅哪里跟我说的？是有这回事。现在是有谁和王家大哥王文宇表示，这套房产实际上归王家父亲所有，在父亲去世后，他就代替父亲领取了征收款。但当我们提及父亲生前是否要将房子留给侄子时，他却不吭声了。王文斌和王家父亲相继去世后，一直是王家母亲一个人居住在这套房子里。房子被征收之后，老人也无家可归，王文宇因此要拿这四十万元再为母亲购买一套房子。这也是他不愿意将征收款分给弟媳的一点原因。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买房子，我昨天想了，你买房子没有任何意见，买房子可以，但是说买房子的房子，这的名字是写谁的？当不行，我的八十几万，那房子才多少？你神经病了你！我不知道房子买了多少钱，我也不知道。现在买了房了，昨天把它卖了，你还是卖了好钱。我不是讲得了好钱，他现在八十几万你卖的房子，我不晓得。我干嘛两个不晓得呢？你过来烦恼点关系。大哥王文宇表示，他准备用这四十万征收款购买一套新房，新房的户主将写自己的名字。李辉十分不理解大哥的行为，在他眼中，大哥就是以为老母亲买房作为借口，变相的私吞了这四十万元。听到弟媳的反驳后，王文宇却激动起来。我跟你讲啊，从这里发的，不是你晓得啦，从这里发的，我喊你救护车从这里把他拖到湖北的武汉的协和医院。你们呢？他去了好多钱？不是，只是我拿的钱，我只有办了好多钱吗？办了好多钱吗？办了一万。一万多。办了一万。那你存的钱还保证的？我取出了钱还保证。办了一万。不止一万，什么存的是一万五千块钱？最后存的我保证的吗？存的你没得一分钱的啦，还取出了我存的钱还一万五千银块。一人八千五。我交的这个。好，小三他办了一万多。我这一万多呀，几天就都是后来的钱，都是你们补的。全部都是我取的。王文宇回忆说，十二年前弟弟住院期间，自己忙前忙后的照顾，还承担了绝大部分的医疗费。由于李慧常年在外工作，他就把儿子寄养在了娘家。王文宇表示，自从弟弟去世后，他一直尽心尽力地照顾孩子。如今李慧不仅不感激他，还反过来上门要钱，这让他气不打一处出。而对于大哥照看孩子的说法，李慧却不以为然。他说我没拿着之后，因为他八月三十要报名嘛，我那时还在清远打工，他只要一千块钱交学费，扣我车，还一千块钱给他。然后呢，飞姐就到了，开学了过了几天之后，打电话给我，因为我也报了名，因为我是决定九月二十号考学去嘛，我先把学费交掉嘛，后面的话我再来去处理这个。我当时给钱也是这样的，我说先拿一千块钱，我九月二十号还是回来的，我说。然后钱呢，到后面我会以为报了名，是飞姐打电话给我说，他说我交学费，小孩子没有交学费，我说回来我说亲自交了一千块钱给他婆婆了，他说小孩子学费都没交，我儿子跟我讲说，他说一个星期没上学。李慧和大哥各执一词，互不相让，亲密的一家人转眼间变成了针锋相对的仇人。而一切问题的关键就在于这四十万征收款。那么王家84岁的老母亲又是怎么看待这件事呢？随后记者前往老母亲家中，王家母亲证实，这套房产确实是自己和老伴的财产，但也是二儿子王文斌的婚房。儿子和老伴相继去世后就由自己单独居住，他也说出了对儿媳的看法。他有来看过你吗？他过年那么看，这我是要钱来看你，两个瓜，两四个苹果。六年之后，你这个媳妇还来看了你没有啊？很少来，我家那乖。他说这些年都是你这个大儿子在照顾你是吧？当然了。王家母亲表示，自从儿子王文斌去世后，媳妇几乎没来看望过自己，这次找上门来，就是为了索要征收款。有我的，一定把我的拿，十八岁吧。王家母亲否认了将房子单独留给小孙子的说法，然而他表示，小孙子王以伦成年后按理也应分得一部分征收款，但这部分征收款不能交给李慧。王家母亲直言儿媳是外人，
一旁的李慧听到婆婆的说法后忍不住失声痛哭。轮到奶奶那种说法我真的伤心，是我没有去照顾她，但是我每次来都有，虽然我有时候提了东西，我提了东西还给200块钱给她，有时候我就没有，我说拿钱给她实用一点，拿钱可以买东西嘛，想吃什么买什么嘛。每一次来我这最少都是200块，有时候是400块这样子给她，我一年就回来一次吧。李慧一直在外打工，很少有时间回家。李慧表示自己只要一有时间都会上门看望老人，她不明白曾经疼爱自己的婆婆为什么会偏向大儿子一家。李慧靠在家门口的桥头上回忆起过往，12年前这里是自己跟丈夫的爱巢，12年后自己竟然无家可归，她不仅有些黯然神伤。那么事情到底该如何解决呢？李慧还能为儿子争取到征收款的继承权吗？第二天一大早，李慧突然主动找到了记者。房屋征收补偿协议是吧？嗯。被征收人黄英，是你公公吗？这是他我儿子的伯伯。哦，是他大儿子，嗯、是你公公大儿子。对。被征收人写的是他的名字啊，那为什么会是他的名字呢？李辉提供了一份王家房屋征收协议，让我们震惊的是，征收协议上被征收人的名字竟然是王文宇，这就奇怪了。房子户主一直是以王家公公的名字为核，征收协议上的被征收人却变成了王文宇呢？为了进一步调查清楚。记者来到了岳阳楼区街道办事处，工作人员拿出了王文宇递交的征收材料，材料显示被征收人由王家公公变成了王文宇。我们也发现了蹊跷的地方。跟你解释一下，这个是王子女关系，因为王子我过世了的话，就由他的配偶及其子女来继承的问题，对不对？当时但是他们家里到底有几口人我们不知道，但是通过他们单位的证明，单位就开了个证明来了。证明当时开出来之后，就是说王配偶还在，第二他有两个儿子，一个儿子就过世了，生有一个子，对，就是王配，然后他对就是从妈妈在世，然后的话，我们只能立一个人的户口来进行拆迁工作，然后就要，但是其他的必须其他的所有人全部要同意才行。王亚新的这一份不是王亚新本人来的，但是我当时跟他说了，必须要有王。身份证的正反面复印件，然后必须要他签一个字，他就说王没有成年，没有身份证，我说没有身份证就把户口本，然后他就搞了一个户口本，这个本人的签名如果在这里念一下，是不是？你的身份证吗？是啊。你签了没？工作人员表示，王文宇在递交材料时再三表示自己已经获得了全家人的同意，然而王以伦却表示伯父并没有征求过自己的意见，协议上的签名也不是自己写的。这么看来，王文宇为了领取征收款竟然伪造了侄子的签名，这就是李慧母子毫不知情的真正原因。那么王家大哥又会作何解释呢？事情又会如何发展？为了帮助李慧解决问题，记者又找到了律师咨询。律师表示，王文宇的行为属于违法行为，而作为王家的孙子王以伦是有权利代替死去的父亲继承他应得的一部分征收款的。随后记者陪同李慧再次来到了王家，这次我们没有在王家见到王文宇。随后记者拨通了他的电话，拆迁办的人把材料给我们看了，就是说妈妈写了个委托书委托你来收这个钱，但还有就是也写了一个委托书，但是我们经过去的时候王他说他没有签这个字，相当于是你帮他签的对吗？不是，咱们过的这个是吧？嗯，挂了。一提到伪造签名的事，王文宇就十分紧张地将电话挂掉了。难道说王文宇在故意逃避吗？最终经过王家婆婆的劝说，王文宇答应第二天与李慧当面协商解决，而王家叔叔作为长辈也代替王家母亲出现在了协商现场。那个房子虽然说是哪边住，是哪个人住，还是哪个人住，跟你的屋子就总三个人住之间，总的单位就是我负责，这个四万块钱你是讲意思吗？四万块钱分开，这个老人还要负担吗？这个老人是吧，不学不理你的老人没做均分不均分，不是不分，你也会去买房子，不需要麻烦。你不分，你不房子，那也是那的，就是那的房子，房子，爷爷的房子不分。王家叔叔提出了自己的想法，他认为在老母亲去世前，征收款不能分割，应统一作为老人的养老钱。然而大家无法统一，由谁保管这笔钱？王文宇表示，李慧现在要钱的话，就必须共同承担老母亲的赡养义务。而根据法律规定，王文宇和姐姐王芳才是王家婆婆法律上的赡养人，李慧和未成年的儿子王以伦则没有赡养义务。王文宇又提出了另外一套方案，等于这个37.5万里面，我有自己加建的一间房后校，等等我住的一楼，对吧？然后我自己居前在外面搭了个房，搭了个房，其中的就有40万块钱，40万零八百，我知
四万零八百是跟他没得关系的，还有35万块钱借钱两万，因为我姐姐在湖北那边，我姐姐跟我承诺了，她就自然过得好，一点问题不要。然后我就去领两千块啊，我就把这个35万拿两万卷啊，拿两万卷给我姐姐啊，还有33万，对不对？我去两老子11万，然后我的11万，我去拿的儿子分8万，我去我的玩人嘛，得这1万，我分得公平吧？王文宇表示，可以将征收费的39万5千元分为若干等份，王以伦最终可以获得10万元。那么李慧又是怎么看待这个方案的呢？对，这10万是这样子的。他是说拿2万，我说我也没问题，姐姐拿2万是应该的，还有当时讲33万5嘛，然后后面就说拿出来分嘛，然后肥姐说有一份，他说我也有一份，然后他说这样分就不容易，我也没吭声，真的讲，然后我说还是要一锅，我说哥哥来怎么说，然后后面他们两口子外面商量，然后肥姐过来说3万5就给我，我也同意了，我是这样子，他就每人10万，我说没问题。李慧表示，自己其实早就同意了这个分法，但是大哥一直以儿子王以伦没有成年为借口推脱，这让他失去了对大哥的信任。王文玉随后表示，这次他将为侄子建立一个账户，存入10万元，账户密码由弟媳和自己共同掌握，等侄子成年后将会转交给他本人。李慧最终答应了这一要求，让两家烦心已久的问题总算解决了。